三木中的神木呢？怎样？没有三木啊？这边没有三木可以换啊？好啦，我们先去盖要养动物的地方吧。这就放着给它长。够了吧？而且我这样盖本身就是错的，梯子这样盖的话，你看，这样放，超奇怪。结果，我确定是结果、强迫症。哦，你是说那个桥那边吗？是啊。不能还原了吗？退货啊！好的，这样安全多了。等哪天心情不好就会改，有啦，等一下就应该改了吧？等一下就是直接像这样接梯子，然后
平台平台平台阶梯子平台平台平台，就像路线来改好了，可能快气死了。把这带上去。来呢？然后就这样子。这应该是全砖吧。当然啦，用半砖盖回复栅栏也行，没关系啊，我们不要紧。这样就好啦，啦啦。那时候哈基玩那个 Happy 手空岛，问我为什么不玩空岛，我说都英文呐、啊，不然我也想玩呐、啊。就说不然我空岛应该会盖得很漂亮。是啦，可是一个人盖也不会盖得多好啊，没人陪我弄物资。好了，大概这样子了，那换另外一边。啊。我最近在兔子一个兔子社团看到啊，那个他们家的兔子很不亲近人，所以那时候想说，哇，那真的是很幸运养到布布哎、欸，那布布真的很黏人哎、欸。而且又会乖乖上厕所。乖小孩，
哇，怎么要怎么盖嘞？而且布布是个很大很大的触痛哦，你不能去摸过其他肚子，兔子又跑去摸它，它很不爽。嘿，完成。是，这边要围吗？因为这边够挤了，还要围哦。等下把下面的东西改一改了，可是还要改下面吗？算了，我们现在补土吧。土要蕨类吧，我记得。啊，蕨类加烧过的石头，蕨类要种子加树苗吗？种子。种子有，树苗。有好舒服了哈，这边有点暗。嗯，好了，也不是你，嗯，蕨类，嗯，这个。不吐，你把他国王要走过去了，帮他补。我觉得啊，之前我们不是阿米哥有玩那个吗？那个火车盖火车的游戏，一个人要砍木头，一个人要砍挖矿，然后这样子的游戏嘛，就让火车可以走。那可不可以就是这只驴子会想要一直往前走？一样，我们就是要用矿车还是？路就是这样帮他补前，往前补，可以吗？有办法盖成这样子吗？他可能就是往前走，那我们就是要盖，
可能就是这个动物它只会走在那个什么鹅卵石上面啊，或者是一个特殊方块上面，或是就是像怎么讲嘞？有个特殊方块，就是你可能要用木头跟石头合起来，然后就让它走。什么？差两块。好啦，就这里了啦。嗯呢？好了，我们来烧一下。可以扔了，一直用不到，放身上。然后，这空岛生存，对呀、啊，我要干嘛？我在讲是要平平过去，还是就是斜上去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个很像天鹅，就是我们先走上来嘛，然后它是要一个 V 上去的，还是平的？我昨天在想这件事情。让我再思考一下哦。平过去的好了，V 吗？看个人想，不是因为我有想过，就是不止不要被局限，就是都平的嘛，也不要都圆的，也可以往下，可是往下的东西都不好盖啊。想这种东西真的是真忝呢。先砍个木头。我发现只要是新种出来的树，我都要重新读取再砍。旧的树就没问题。没有丛林木，傻眼！还是丛林木根本就不该用
那想丛林木素描真的是个坑呢、欸。以前玩哈基的那个伺服器，他有做成就系统，丛林素描要一组，然后跟九组，那时候就是狂种丛林木，越种越少，然后就是跟他抱怨。再来是这个蕨类啊、哦，欸、不对，虫子还有哦，还有。蕨类还要再换两个，然后好，这样就好了。主要是我想要养牛啦。